初见若缱绻，誓言风吹。这个轮呢，看起来大概这么大哈，虽然不大，但是我们知道，这个小轮颜色丰富的并不多。这个轮的颜色两面都有，还不错啊，红色和绿色为主，所以这个也是挺难得的。这一世牵绊纠结触动了心弦，下一世不知可否再见，留一片桃花静。